姿态各异，色彩斑斓的菖蒲，涓涓小河流淌过宁静的村庄，灵动留意的书法，苍天古木下闲步的老牛，香港画家林天行把这些都融进画里，带到了香港大会堂的展览馆里。11月8日，彩墨印象画展在港开幕，展出了多幅林天行的画作。画展吸引了香港各界不少艺术爱好者前来，大家在画作前驻足欣赏，拍照留念。在展出的画作中，菖蒲系列画作占据了很大部分。林天行称，菖蒲是自己非常喜欢的植物，它崇高、顽强，有一种独特的君子气息。不同于其他画家笔下的菖蒲，林天行的菖蒲多数时候占据了整幅画作，且五彩缤纷。他称自己所绘的菖蒲取自辽阔大地，希望能用饱满的构图展现他的生命力。连月来，香港社会纷争不断，暴力活动愈演愈烈。林天行表示十分痛心，希望借着美好的画作呼吁大家恢复理性，社会重回安宁。现在香港我觉得就不应该这样吧，应该是一直香港是世界上最和平的地方，最安全的地方，也是最美好、最容易、就是这个生活最愉快的地方嘛。所以现在我们都很心痛，希望大家都能够静下心来嘛，让这个美好的事多一点在心里、在身边。我想，这个是我们这个美好的一种愿望。画展除了展出林天行自己的作品，还带来学生的画作。林天行称，这亦是一种鼓励和传承，希望从小开始培养学生对中国传统文化的热爱。我们这些同学来自于香港各个行业，然后他们又热爱这个中国的传统文化艺术。现在也有一些小朋友也加入了我们这个美术的艺术的行业，在这美术艺术方面、中国传统文化方面也做得非常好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